着急把我叫这儿来干什么呀？我一会儿还有事儿呢，就给你五分钟。好了，我知道了，你坐下，坐下去，我有东西给你看，马上坐一下，马上。哎，站在一幕消失前的一瞬间，自己点燃一支烟，点燃一支烟，想想最后谁还会在谁身边，会是谁谁谁，还会不会那些爱过的人，伤过的人，哭过的人，恨过的人在哪里，一路上还有多少雨水泪水等我去回忆，有时世界反复只剩一半，有些骄傲随着时间流走被冲淡，有人站在旷野独自呼喊，有些忧伤不知何时会消散，有人站在心里停滞不前，有人站在原地等着一切再出现，是我的爱情自我欺骗，像是昨天，像是那昨天。这是我特意为你学的一首歌。怎么了？唱的不好听啊？唱的好，弹的也好。阿畅，你知道现在是什么年代吗？什么年代？已经不是弹吉他泡妞的年代。泡不动了，我还有事先走了，你自己回吧。有时世界反复只剩一半，有些骄傲随着时间流走被冲淡，有人站在旷野自呼喊，有些忧伤